搞懂这4个指令，你的数控车床编程就算是入门了。第3个 J73 仿形循环指令，这是唯一能够支持前大后小、形状趋势的零件编程，尤其适合加工铸件、断件等形状相对复杂而余量比较小的批量零件。第4个 G71 外缘内孔粗车循环指令，该指令走到高效，程序结构简单，被誉为数车编程界的万金油指令，也是新手必学。学会了这4个数控车编程指令，你也算是一个小师傅了。